我一直很好奇张衡发明的地动仪到底是怎么工作的。它直径2.8米，外部高度1.8米，四周设有8个龙头，分别指向罗盘的8个主要方位，而每个龙头下方都有一只蟾蜍。当地震发生时，仪器的灵敏机制会立即启动，龙口向外张开，且其中一条龙的嘴里会释放一个铜球，球随后掉入下方蟾蜍的张嘴中。通过观察掉落铜球的龙头，就可以确定地震的方向。但是也没有史料记载它的内部结构到底是怎么样的，我们也只能做一些大胆的猜测。最大的可能就是这样，其中包含了一个钟摆和8个通道，每个通道下方连接着杠杆，钟摆下方悬挂着一只铜球，外部的冲击波会使得仪器发生剧烈震动。当地震波袭击地动仪时，冲击波推动钟摆向同一方向移动，但由于钟摆底部的铜球与钟摆本身存在接触，钟摆的反应稍有延迟，铜球则会因惯性向反方向移动，最终落入某个通道中，然后铜球沿通道滑动，撞击到与之连接的杠杆，杠杆的运动使得龙的下巴发生变化，龙头随之打开，铜球掉入下方蟾蜍的嘴里，此时蟾蜍嘴的位置就指示了地震发生的方向。据说这台地动仪在测试中成功探测到发生在400公里外的地震，并能够准确指出其方位，在那时候也是很了不起的。像现代电磁地震仪其实也还保留了早期地震仪的基本原理，然后结合上先进的电磁技术。你看现代的地震仪一般由底座、直滚以及加重比组成，在地震发生时，底座和滚筒随着地面一起运动，而加重比由于惯性保持静止，随着直滚的转动在纸上记录地面震动的情况，然后通过电磁感应将地面运动转换为数字信号。